远不要小瞧男人的野心，特别是这种为达目的不择手段的人。为了能够吞下整个集团，他竟然接受了一直对自己死缠烂打的朱茵妈妈，打算一起对抗即将接管该集团的杜西。结果有了同盟的李律师迫不及待的就跑到会长面前耀武扬威了。他说自己收回对杜西的心意，但他不会离开集团，而是准备考虑如何才能对集团做出更大的贡献。离开后，他和俊秀在走廊正面交锋，他毫不避讳自己成为杜西敌人的事实，并嘲讽俊秀就是杜西成功路上的绊脚石。但俊秀早已经不把李律师当人看了，激将法对他来说一点用都没有。这天，老会长和杜西在家里聊天，他却看出了杜西对俊秀的心思。在之前自己跟俊秀聊天时，老会长得知杜西送了一个指南针给他，可老会长是最了解自己孙女的，杜西不是会随随便便送礼物给别人的人。自己生日的时候，杜西也只是送了一根领带而已。老会长也感觉到是俊秀在一点点改变杜西，而他也害怕俊秀的短暂离去会令杜西伤心。于是这天，老会长将俊秀叫到了天台，他坦诚地告诉俊秀，现在的他和杜西并不合适，所以自己想要送俊秀出国学习，好好培养他，将他培养成优秀之人，从而能够站在杜西的身边。俊秀瞬间明白了老会长的意思，他也明白今天就是自己应该坦白的日子。俊秀缓缓跪在了老会长的面前。전 10년 전에 사람을 죽였습니다. 네가 지금 무슨 말을 하고 있는 거야? 네가 사람을 죽였다니. 전 살인 전과자입니다. 老会长握紧了拳头，他不敢相信这句可怕的话。他知道俊秀不是这样的人，虽然自己年纪大了，但也能分辨出杀人犯的眼神啊。老会长质问俊秀究竟杀了谁，杜西也在这时赶到，他冲过来跪在老会长的面前，帮着俊秀回答。听到回复的老会长也心灰意冷，他一直坚信自己看人很准，却没想到俊秀竟然是这样的人。내 놈이 어떻게 이런 놈을? 老会长就这样被气晕了过去，而他晕倒的事情也传遍了整个公司。所幸老会长并无大碍，杜西爸爸也将杜西臭骂了一顿。而为了解决这件事情，还没有完全恢复的老会长也强烈要求出院。晚上，俊秀坐在工作室外发了很久的呆，看到杜西，他焦急地询问老会长的病情。杜西也问起俊秀为什么要这么快将这件事情告诉爷爷。俊秀说，老会长想让我们结婚，把自己安排去学习，也是为了培养自己成为更优秀的人，成为大人物，站在你的身边。 나 같은 놈을 그렇게 믿어주시는 어르신을 더 이상 속일 수가 없었어. 나같이 아무것도 가진 게 없고 내세울 게 하나 없는 나 같은 놈을 네 짝으로 생각해주신 어르신에게. 离开后，俊秀一个人来到江边，他万分心痛，本以为这是自己一个人去地狱背负的包袱，却没曾想这个包袱竟也让我爱的人们一起背负。他没想到自己还有剩余的人生和梦想。俊秀也第一次开始质疑曾经的那个决定。很快得知消息的贤熙就亲自找到了老会长，他将俊秀为自己入狱的来龙去脉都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，但老会长却认为俊秀杀了人，这就是事实。他也表示从现在开始，你家人和我的缘分就到此结束。贤熙十分自责，也觉得自己十分没用。他觉得只有自己在哥哥的人生里帮不到任何的忙，而哥哥变成这样也全都是自己的错。 내가 넘어야 할 산은 내가 넘어. 그러니까 네가 넘어야 할 산만 넘으면 되는 거야. 나도 안 웃는데 네가 왜 울어? 우는 건 산을 내려간 다음에 하자. 而在贤熙离开后，老会长也撤销掉了俊秀去英国的安排，调走的人只会更加顽固，让俩人这样分开并不是上上之策。在经过了深思熟虑之后，老会长也义正言辞地告诉俊秀，集团对于自己来说比命都重要，自己绝对不会让他留在杜西的身边，也不能让他继续留在集团。可俊秀竟说自己会主动离职，但他也绝不会放弃杜西。回去后，俊秀将离职的事情第一时间告诉了金老师，金老师无法理解，杜西也在这时走了进来。杜西本想好好劝劝他，但俊秀知道，如果自己继续留在集团，李律师一定会拿自己的前科让杜西难堪。他握住杜西的手，告诉他，以后的事情自己会看着办的。与此同时，李律师也开始了自己的终极计划。他将朱茵约来，并给了他一份重要文件，而这份文件正是俊秀杀人案件的尸体分析报告。 미국의 해부학 최고 전문가들이 분석한 자료인데. 그러니까 왜 이런 걸 나한테 보여주느냐고요. 이 살인 사건은 공준수 혼자 저지른 사건이 아니란 뜻이죠. 공준수의 단독 범행이 아니라 공모자가 있었다라는 뜻입니다.
과연 공모자가 누굴까요? 현장에 같이 있었던 공연석은 과연 뭘 하고 있었던 걸까요?